农历春节快到了，于是出现采买渔获民众，炒虾、大明虾、吉象蒸、旺旺的白鲳，年节都很抢手。在吃啥？虽然市面上应有尽有，但最近因为天气不稳定、海象不佳，渔民无法出海，导致渔获量降低，价格也跟着上扬。现在很贵，野生的，外面有人照顾家。量很少，今年会缺货。我们的卖完，我拢量绝对好，卖完我就买卖啊，拢订好啊。啊，巷口伊要起时，大家无肥的买无，无定的买无，所以伊就起起来，啊，搞不中人就去买啊。以大明虾为例，一公斤八只装，一盒约1800元，一公斤17到18只装的，则是1500元。比起过去贵了约300元，涨幅约20%。这次大概300多到400多左右。三百多。对，要用秤。所以比较小只就对了，这是小一点，小一点。而年节拜拜必备白鲳，由于今年的鱼体偏小，500公克以上渔获量不多，涨幅约10%左右。一尾600到700公克的鲳鱼，大约涨到700到850元；更大一点的800到900公克的，更是来到1400元以上。现捞的更贵，一斤至少要2000元。至于500公克以下的，价格没有太大影响。台湾的市场哦，就是你400到500的跟500到600的，哦，这个坎哦，价钱是差最大的，因为你过年可以当送礼的，一定要500以上的才够，才够到一个规格嘛，哦，啊，你要当信礼拜拜，一定要500克以上，哦，才有办法去，所以这个价钱哦，它就跳上去了。比如说300跟400的鲳鱼，跟400到500的鲳鱼，它价钱变动是不大了，是有一点小差距而已的。差别在一斤，差别在50块，但是你400到500的，哦，跟500到600的，那里面的差距就非常大了。渔贩说，越接近过年，价格都会起起伏伏，但他们会尽早备货，尽量让价格平稳，才不会影响到民众采买的意愿。记者黄少明，基隆报道。